孩子一咳嗽就立马给孩子去做雾化，其实这不是首选。是我家小孩长期反反复复咳嗽，已经咳了1、2个月，反反复复的。医生让我给他做雾化，我现在想问一下，要不要给他做呀？你这种情况是不适合做雾化的哦，因为你晚上咳是寒性咳嗽，对于咳嗽，雾化要谨慎使用。在我们中医看来，雾化吸入它是寒凉性质的。如果小孩子是寒咳或者寒热错杂的咳嗽，吸入雾化的话，会起到一个相反的效果，有时候会咳嗽会越来越严重。其实从中医看来，咳嗽的原理就是肺湿宣降，一般是冷到了或者受寒了，导致寒邪在皮毛上面，就会引起咳嗽。我们一般用发表邪、散肺邪，然后把脾胃健运起来，这才是治疗根本，而不是用雾化药把肺里面局部的痰给化掉。但是脾胃不和的话，它的痰会源源不断的生出来，是不治本的。所以小孩子咳嗽，雾化不是首选。我们可以采用一些比较绿色的疗法，比如说可以吃点中药，可以用穴位贴治疗。其实治疗咳嗽是我们中医的优势，把邪气给发散出去，这样子这个咳嗽才能断根，不然咳嗽就会反反复复。